敬畏耶和華，進行他道的人，便為有福。你要吃勞碌得來的，你要享福，事情順利。你妻子在你的內室，好像多結果子的葡萄樹；你兒女圍繞你的桌子，好像橄欖栽子。看哪，敬畏耶和華的人，必要這樣蒙福。願耶和華從錫安賜福給你，願你一生一世看見耶路撒冷的好處，願你看見你兒女的兒女，願平安歸於以色列。